国粹精髓为您悉心传授，修身养性，指引健康人生。欢迎来到由郭富哲品牌服饰独家冠名的跆拳道课程班。我是今天的主讲燕飞啊。一个前进的一个练习。如果大家想看更多更全的教学视频，可以通过关注我们屏幕下方的功夫的官方网站，以及加入我们的 QQ 群，同时也可以关注我们官方的微信平台进行学习和交流。好了，接下来进行我们今天的一段学习。好了，今天这节课呢，我们主要讲一下一个跆拳道里的一个基本对抗前踢的一个练习啊，就是做动作之前的一个准备动作。这个准备动作呢是两脚之间前后的距离大概是两小掌到两小掌半的一个距离啊，直到你做这个动作感觉很舒适的一个。然后两脚之间，两脚之间差不多是一脚掌的距离啊，这样的站姿可以让你的重心保持在两脚之间，让在腰线上重心会变得很小，就是会出现一个属于晃动的情况。那么在做前之前呢，我要讲一下要注意的三个问题。第一个体膝的高度，再第三个就是支撑脚。把膝盖提起来，提膝的过程注意膝盖的方向，往前踢的时候不要出现一个往斜的掉斜，这个也不要太歪，直接直线两脚踢起来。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的实战动作啊，首先是格斗式的准备动作，准备好之后注意脚尖的朝向，两只脚朝的是一个方向。好了，一的时候提膝，二的时候踢出去的过程注意支撑脚，然后落在前面，回到原点，单脚的练习，落在前面，然后回到原点。为什么要落在前面？这一步的课程会讲到一个腿法的连击，一个动作的要求。首先我们要记住，踢完落前面，然后回到原点。再看示范，三、四。好，看左边，一、二、三、四，做。首先提膝，蹲脚，踢出去的时候转脚，这三个动作不要错。通过一个练习就可以达到一个很好的效果，这个地方是非常关键的，大小的体系的时候你们加强，加的越紧踢出去的效果会越好。平时练习的时候你可以找一个墙或者找一个可以扶手的地方，首先让身体保持平衡，体系盘落收，可以平时的时候可以，刚开始练习的时候可以不用踢出去，直接练习提膝的一个动作啊，提膝落收，提膝落收，提膝落一蹬，二蹬，好，再来一遍。今天呢，这个课程呢就非常的简单。只要大家按照要求去做，就非常容易能够把这个很快就学到了。通过关注我们屏幕下方的功夫的官方网站，以及加入我们的 QQ 群，同时也可以关注我们官方的微信平台进行学习和交流。那我们下期再见。